小点点，晚安 ，Tumblebee， 晚安 ，Lucy Daisy， 晚安 ，Macabre， 晚安，哈呼呼，叮叮车，晚安，菲菲尼，晚安，小朋友们，等一下，还有人没去睡觉哦，是谁还没有去睡觉呢？这样下去不行不行，只有吃肉吃炸鸡，每天都胖两三斤。吃汤、吃面、吃大饼，怎么都瘦不下去？吃着吃着，突然看到镜子里的自己。哎呀，我怎么胖成飞机？以为我吃不胖，我以为我能发财吧，我以为钱很好赚，我以为我跑得足够快，贫穷不会追上我。我以为我有男朋友，可惜我没有。我以为你是喜欢我的，我以为长大会很快乐。我以为你很爱我。我爱彩虹，红遍天际梦话。你好，你说很高兴我能够遇见你，想要坐在你的旁边亲吻，可不可以？我瞬间激动到我不能自已，是一首十几岁听的情歌，可惜我没在那个时候遇见你。否则我努力过了百岁后，却刚好爱你一整个世纪。我想这是吸引力的定律，找到你想对你说，在一起我和你早已慢慢靠近，想和你去南极，想和你看流星，奇怪我怎么还能想你。若不是你突然闯进我生活，我怎会把死守的寂寞放任呢？爱我的话你都说，爱我的是你不错，我却把甜言蜜语当作你爱我的。